这是1989年王菲和她的音乐老师戴思聪拍摄的一张合影。戴思聪和王菲的父亲王佑林是好友，所以王佑林安排女儿去跟戴思聪学艺。戴思聪在香港被誉为音乐教父和巨星之父，他培养出了梅艳芳、王菲等歌后，香港四大天王中有三人都叫他老师。